暴风雨。有一只鸟宝宝，今年刚刚周岁，可是它已长出美丽的翅膀。有一天，鸟宝宝单独飞下山，来到菜园里，一面吱吱喳喳地唱着歌，一面吃着菜叶上的虫子。咕咕咕！奇怪，又不是大清早，公鸡怎么会叫个不停呢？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鸟宝宝觉得很奇怪，就来到公鸡家门口问：公鸡先生，公鸡先生，你怎么一直叫呢？难道是调皮的小狗欺负了你？不是的，是因为猛烈的暴风雨马上就要来临了，你还是赶快回家吧。鸟宝宝听了公鸡的话，急急忙忙地飞回山上。可是它才飞到中途，公鸡所说的强风就吹起来了，而且越刮越大。咻咻咻，秋天的大风已吹到，草原上的草都倒了，连猴子、兔子、野老鼠也都匆匆忙忙地回家了。鸟宝宝虽然在大风中拼命地飞，可是因为风势太大，使它连呼吸都要停止了，甚至有好几次都几乎被风吹走了。一会儿，咻，吹来了更强的风。鸟宝宝惊叫了一声，像陀螺般的转了几圈，掉在地上了。痛死我了！到底是谁碰到我的鼻子呢？一只山猪惊讶地叫着。原来是小鸟啊！还好，还好。假如你碰到了我的牙齿，那就要受伤了。山猪的外表看起来虽然很凶，可是心地却很好。牛宝宝啊，路上太危险了，你家住哪里呢？我送你回家吧，赶快紧紧抓住我的耳朵吧。于是，山猪载着鸟宝宝飞快地向前跑，咻咻咻！哇，不得了了！这场风刮得太大了。山猪一面说，一面不停地跑。不久，就来到深山里的松树下，鸟宝宝的家就在松树上，因此鸟宝宝可以回家了。牛宝宝，再见哦！山猪叔叔，再见！你可要走好哦。因为鸟宝宝已经出去很久了，所以鸟妈妈和鸟爸爸正焦急地在家里等着它。宝宝啊，回来啦，宝宝！鸟妈妈一看到它，一面高兴地叫，一面慈爱地把它拥抱在怀里。
风吹得更大了。鸟宝宝从鸟妈妈怀里偷偷地伸出头，看看四周，发现山上的每棵树都摇摇晃晃的，接着树枝噼里啪啦地折断了，树叶也被吹得满天飞。山猪冒着强风，辛苦地走向家里。鸟宝宝担心地说：山猪叔叔，能不能平安地回到家呢？到了傍晚，暴风雨好不容易停止了。哇，太美了！蓝蓝的天空，连一片云都没有。红色的蜻蜓在空中飞来飞去，被风吹倒的花又站了起来。小虫们在草丛里高声地歌唱。妈妈，你看山下，山猪叔叔正在跳舞嘞！鸟宝宝说完，高高兴兴地飞下山去了。故事说完了，小朋友要睡觉咯，祝你有个甜美的梦，晚安。